我觉得这个小农刚才讲的有相当的道理啊，但是我觉得实际上这个国安法，它早就已经开始了，就是在这个比方说肖建华事件，比方说铜锣湾事件，实际上在那个时候已经存在这个跨境抓人啊，存在送终的问题，存在这个对这个所谓的颠覆国家政权啊，或者说是这些言论，包括这些这个。有一些他们认为是这个颠覆国家的行为，就已经开始在采取镇压的这个措施了。而且实际上，在香港的街头，就是国安人员，还有公安人员是充斥着这个香港的街头。这个情报人员在香港，是这个比比皆是。就是我们知道，比如小农也应该知道，就是我们同学中间都有很多人在那里，就。啊，这个成功率不会低。对，它是这样的，就是在这个往香港的单程证，往香港通行的这些人员，这个政权批示不是在香港政府的手里边，是在大陆的这个官方的这个边境控制的人员手里边。所以在那个地方，就是这些人员的这个整天在那里串来串去，已经在是到处在做这个准备了。只不过。过去在香港执行这些公务会跟基本法有所抵制，会让这个大家觉得你毕竟还有一个遮羞布嘛，你这个遮羞布你怎么能不要呢？所以他现在做的事情，我现在不要这个遮羞布了。一国两制，基本法对我的限制形成阻碍的时候，那么他就把它给踢掉了。什么50年不变，我说变就可以变，他是这种态度。我觉得他跟这个并不是说他这个一定要有这个国安法，他才能在那里可以执法。实际上，他在那里已经是早已经开始有很多行动都已经在进行之中，但是毕竟有基本法的相关规定，毕竟有一块遮羞布在这里，不太方便，就是。人总还是要脸的嘛，所谓的就是山上老虎厉害，地上不要脸厉害。一旦他不要这个脸了，把这个脸给拉开，什么一国两制，什么这个中英联合声明，什么基本法，你阻碍我的时候，我就一脚踢开的时候，这个时候对他是最方便的。另外一个呢，我觉得我赞成这个郑旭光刚才讲的，就是他现在并不是他想主动的去秀肌肉，而是确实是在香港。发生了很多的民主抗争运动，这种对民主自由的追求和新闻自由的这个信息的传播，已经威胁到了北京政权的这个存在。他们自己对国内的很多的这个政治力量的斗争，很多的社会公民运动啊，伴随着他这个政权岌岌可危的这种形势，不得不做出的一种行动，并不是他主动的。要去挑战谁，或者秀肌肉啊，或者做这些，我觉得这是一种无奈之举。我同意郑旭光的这个意见，我也是这个看法。那么我不同意郑旭光老师的意见是，这个郑老师说是习近平同志赶在川普总统还在任的几个月来做这件事儿，我觉得这个可能是一个误判。其实中国政府非常清楚川普总统。上任以后的一系列的这个组合拳，经济方面的、科技方面的、人员交流方面的，包括很多法案的这个，在他那都是也都是很这个顺利的通过，两党都形成了这个美国两党形成了很多很一致的经验，川普总统没有一样是进行一些反对的，所以我觉得就是这个还是应该回到郑旭光老师刚才讲的前面讲的那个话里边。就是他在这个时候是不得已而为之，而不是说对这个川普总统或者有什么这个期望，或者对他这个大选之后就觉得做的事情就晚了。我觉得这个不是跟美国的形势有关系，而是跟中国国内的政权稳定维持有关系。谢谢。